所有的法案我们都会讨论跟协商，反正我们党内一定会有一个完全的一个共识。对比日前傅昆萁承诺花莲乡亲，这个会期7月16前一定要花东交通3法3读通过，如今态度相对保守，强调党内会有共识，因为争议法案已经让党内多有异音。不会在7月16之前。我没办法回答这件事情。我说应该召开产官学的一个专家会议，也不少委员的认可。先前一场的4次的冲突，我们应该都是已经精疲力尽啦。所有的讨论都可以在委员会详实的讨论。毕竟立法院长韩国瑜才刚揪蓝委吃饭，传出韩国瑜盼暂缓推动冲突法案，必须在委员会进行详实审查。毕竟高达2兆多的花东交通3法未经可行性评估，加上高额经费，恐怕排挤其他县市权益。不仅蓝营党团有不同声音，新任阁揆朱荣泰3号晚间宴请绿委，聚焦必须挡下花东交通3法。前坑法案对于国家交通建设的这些程序造成的伤害，行政立法一体，大家团结，分进合集。面对绿营力阻，傅昆萁把矛头对准民进党团总召柯建铭。5月16号，柯建铭就是希望5月17号不要排国会改革的这个法案的审查，希望是以这个花东2项交通建设先来做院会的处理。因为国会扣减法案，我们要求协商都没有协商嘛，所以我说那我们先来处理花东这个3案子，先那个条文比较少，先谈看看嘛。但是他们不肯嘛，我怎么会跟人家交换？柯建铭痛批傅昆萁颠倒是非，而民众党日前回应花东交通3法，强调没有不支持的理由。而傅昆萁强推2兆前坑法案，是否能过党内这一关，恐怕还是未知数。三立新闻黄新成、马玉管 S 小组台北报道。